今天咱们修个电脑鼠标，它的问题呢是右键不能使用。咱们看一下啊，点右键，点很多次可能才出来一下，非常的不灵敏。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不用花钱就能修好这种无线鼠标或者是有线鼠标它的维修方法。像我这个鼠标呢，已经用了有10来年了。去年的时候呢是左键不能用，不好用，然后呢今年是右键不太灵敏了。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它的维修方法。其实呢这个鼠标啊，坏了以后，像这种问题呢，没有必要把它扔掉。像这些呢，零成本就可以把它给修好。新3年旧3年，缝缝补补又3年。能不花钱的尽量就不要花钱。只要是不花钱能解决的问题呢，我们就不花钱给它修一下。首先拆开之后，我们看一下鼠标呢，这个右键不灵敏呢，都是上面这个触点按键出现了问题。我们呢只需要给它简单的处理一下就可以解决问题了。首先呢，我们先把上面这块板给它拆下来，上面是卡扣设计，也有的是一些螺丝在上面固定的。我们把它先拿下来，然后呢，我们处理的方法呢是先把这个按键上面这个壳给它先拆开，在这儿呢可以用个刀片来撬这个壳。这壳呢是一边一个卡扣。先拆外边这个卡扣，我们把它打开以后，然后呢这边还有一个卡扣，我们把它给撬开就可以了。撬的时候一定要稍微慢一点。打开以后呢，我们把这盖子拿掉。拆下来的盖以后呢，我们看啊，这是黑色的盖，然后这白色的是它的按键部分，按钮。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弹簧片给它拿下来。拿着弹簧片的时候，用镊子捏紧了之后，往右一拉，然后往上一抬，这个弹簧片就掉了。拆来以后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出现这种不好用的情况下，就不灵敏的情况下，一般都是这个弹簧片上面这个触点接触不良、氧化引起的。我们看一下这个弹簧片，仔细来看一下。好，我们现在看清楚了啊，这个就是它的触点，这边一个触点，然后反面有一个触点。它的原因呢，就是上面出现了氧化层，我们把这层黑的给它轻轻的刮掉，看到没有？这样一刮就掉了。把这边刮干净以后，然后呢，我们再把这个反面再给它刮一下，都给它处理干净。处理完以后，然后呢，我们再把这边这个给它处理一下。这边处理的时候呢，就是处理下面和上面。也是用个镊子或者刀片给它刮一下，把上面的氧化层给它都去掉。就这样处理完之后，然后呢，我们再把这个弹簧片给它安装上。安装的时候呢也非常简单，就是先用这个镊子夹住一头，然后呢把它放在这个里面，然后往右拉，往下按 ，OK， 就这样就把它装上去了。装好以后，我们看一下，当这个按键往下按下去的时候，它就会下去，然后呢松手它就会弹上来。这个呢就是它的工作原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壳再给它扣上，扣的时候呢一定要记得把这个白色的按钮给它放进去。好，放好了以后，我们在安装的时候要扣着安装。就这样把它按上就行了。OK， 装好以后我们来测试一下，听有咔嗒咔嗒的声音，就说明啊已经安装成功了。安装好了以后呢，咱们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这个右键灵敏不灵敏，看一下，非常的好用是吧？